对的工具可以让你赚很大。世上没有长生不老药，但我们可以透过健康的生活方式和保健方法，来增加我们的寿命和提升生活质量。同样的，在股票市场中，没有任何工具或策略可以保证百发百中的成功。然而，有一些工具和方法可以帮助你在投资中更有把握。这些工具可以让你把买卖讯号、多空格局看得一清二楚。它们可以帮助你提高你的交易决策质量，让你更容易抓住机会并减少损失。当你拥有正确的操作方法和工具时，你可以在做多和做空交易中都实现显著的获利。这些经验可以在多次的成功中得到验证。但要记住，股票市场仍然是具有风险的，过度自信可能导致损失。因此，即使你有优秀的工具和方法，也应该谨慎和谦虚地参与市场。张宇明分析师在 YouTube 频道里面搜寻的关键字，然后完成订阅，按小铃铛就可以持续来观看追踪张宇明的 YouTube 频道。